到了 Shop 送来的这个货品，之前是朋友有做这个产品，他就送过给我试吃，所以我就觉得哇，尽量很好吃的，味道超级好，所以呢我就买了一些储存一下，有时我赶时间要出去的时候，我还是可以随便弄个午餐或者是晚餐这样子。哎，有 surprise， 谢谢老板送我这2包的这一个咖喱鱼蛋给我吃，还有这个奶油蘑菇汤送给我吃，你的爱心 Brandon， 谢谢。看一下我买了什么，有这个艾条给他保持它的冷冻跟新鲜度。这个是麻辣鸡翅，上次我有吃过了，我觉得好吃，连我的孩子都讲好吃，所以这次我又再订多了2包，因为1包不够吃啊。这个东阳鸡胸呢，我也是买过了东阳鸡胸哦，这个也真的很好，不会太咸，但是很香哦。这重点是我的孩子也能吃，觉得不会辣，因为他们怕辣嘛，这个也是好吃，我觉得鸡胸肉很健康。然后我是会夹着那一个巴比多的皮哦，来去卷起来，所以这个超级方便，快速之下你可以吃到鸡胸肉，而且是非常赞的味道。自己试一试这一个黑胡椒鸡胸，因为我孩子喜欢吃 wrap 巴比多这样子，所以我买这个那我就可以以后给他们做一餐，他们是超级喜欢的鸡胸的，是比较健康啊，没有这么多油脂。还有这一个南乳鸡扒，因为对他们的品质是蛮信任的，所以我也试一下了这个南乳鸡扒，就是有时很赶时间的时候啊，这样子炸两片，然后配饭吃也是很下饭的这种。这个是急需用到的时候，我们还可以做一餐。然后这个是东阳鸡扒了，这是鸡腿的部分。我老公不喜欢吃鸡胸，所以买这个。然后我也是没有试过五花肉，因为有时候我一个人吃啊，孩子读书啊，老公又不在的时候，我一个人吃，但是我又很喜欢吃这种五花肉的半肥瘦的，所以我觉得自己这样来弄热1包，我就可以吃到爽手了。很多煮给自己的时候，我就开1包做少，这样就可以解决我